形状探索太空船，按压上盖会转动，形状就会变换。建立分类概念，趣味拼搭积木，玩乐中发挥孩子创造力，边玩边学，提升孩子3大认知：辨别形状、颜色、数字，多种情境任意搭配。数字串串乐，游戏中简易认识数字，启蒙数概念，数字大小排列，共有3种玩法。开袋收纳好方便，快来激发宝贝天马行空的想象力。